木工装修必备的精密推台具，3到5天就能给你发货送到家。靠山可滑动的设计，切割定位1秒搞定，精准快速。左右两边可以同时定位，左边开右边开都是简单又方便的。全新设计的满轴钢棒滑轨，2排50颗，精密滑块，推拉丝滑顺畅不费力。搭配上我们4000瓦的大功率无刷一体机，做到精准切割不卡板。顺不顺畅你看得到，子母双锯片的设计，切板双面不会崩边没有毛刺，副台还预留有封边机孔位，可以安装封边机，可以直接封边做家居。一机3拖10大，功能用处大，装修用上它真是太方便了。